等着占我便宜。蓝的技能可以召唤出来鲨鱼，那么问题来了，还有哪位英雄的技能可以召唤出来鲨鱼呢？评论区留下你的足迹吧。大家好啊，我是范阳。这期视频呢，咱们继续体验粉丝推荐出装无法器械刀倚天破死鸟的超级吸血蓝朋友。根据这位粉丝朋友的描述呢，这样出装的蓝配合2技能可以真正的做到一血奇迹。那么老规矩，又到了我们的互动环节了。蓝朋友的生存模式 LPY， 我打出来的是蓝屁眼，你打出来的是什么？评论区留下你的足迹吧。蓝是王者峡谷之中唯一一个拥有河道 buff 的英雄，大家玩蓝一定要经常的在河道走动，特别1技能无限潜水，河道发现小西施，鲨鱼跳出一口含住，他闪现小跑，我们就大招唯一，再来一个大鲨鱼，2技能无限连将他抬走。这边再给大家来一个惊喜彩蛋，蓝的大招可以位移，司马懿的大招也可以位移，相信很多小伙伴都会好奇，他们2个的大招撞在一起会发生什么呢？那么把前方高能打在弹幕上给我加个油，大家的谜底马上就给大家揭晓。这边司马懿正在打暴君，我们潜水位移，司马懿开大招，我们鬼地预判也开大招，一个大鲨鱼让他原地发展。事实证明呢，司马懿的大招与蓝的大招撞在一起，司马懿会被撞飞，你学会了吗？3分钟30秒，我们的第一把器械战士成功的到手。我记得刚才西施说我们占他的便宜，还让我们等着。那么择日不如撞日，刚好拿他试验一下我们的装备。啥也不多说了，关灯。4分钟36秒，我们的不死鸟之眼成功的到手。那么给力的脑筋急转弯它来了。那么请问大家上课睡觉有什么不好？有知道答案的小伙伴可以把答案打在评论区。据说只有好学生才可以猜得到这一个答案是什么。6分钟27秒，第3把器械战士成功的到手，小小的鬼谷子都敢蹲草，这人看不起谁呀？2技能无限连配个大招直接拿下，还顺便飞雷神拿下暴君，真的是美滋滋啊！7分钟09秒，卖掉野心，再来一把器械刀，4把器械刀在手，我的手都有一点颤抖啊！河道被追击，大招回头秀他们一波，吸血无限连拿下司马懿，接着大鲨鱼河道无限潜水，在这里就是我们的天下。后羿为我们吸引火力，我们也不能让他失望，绕后迂回，一刀带走后方的西施。只要一个老夫子，我们根本就不用怕，拉扯吸血才是蓝的精髓。目标太少，就使用1技能或者大招拉扯，等待2技能冷却。又来一个鬼谷子，这真的是惊喜！人越多越兴奋，肯定是我们蓝的专属啊！大家瞅瞅我们的回血，刚刚还是丝血，拿下尾4之后，我们还差一点完血，这就是4把吸血刀的魔力。8分钟14秒，卖掉鞋子，买上第5把吸血刀，所有装备都是红色的。那么叫个什么名字比较好呢？把你们想好的名字打在评论区吧。装备完成之后呢，肯定要找个人来测试一波，要么就说和西施有缘的1-3连招瞬间拿下，这伤害不低吧？本来还想着给大家多秀几波，奈何对面被我们打到了投降，真的是有点可惜啊。不过大家千万不要失望，弹幕上打仗开始吟唱我们惊喜卡点彩蛋马上开始。